年一年飞逝而去，还是那一点点小积蓄。我喜欢的好多东西还是买不起，生活总是麻烦不断，到现在我还没习惯。都说钱是王八蛋，可长得真好看。慌慌张张，匆匆忙忙，为何生活总是这样？难道说我的理想就是这样度过一生的时光？不卑不亢，不慌不忙，也许生活应该这样。难道说60岁以后再去寻找我想要的自由？